整个伊斯兰世界，越来越多的有识之士把目光投向中国，他们关注中国的成功，关注中国的经验，关注中国模式的方方面面。历史的真相不是谣言和谎言能够遮蔽的，中国和伊斯兰世界的友谊源远流长。我国应该如何预防一些国外的极端宗教势力借机进行渗透和侵蚀？这就是中国，听张维维说。大家好，欢迎来到这就是中国，让我们一起在这里定位中国，也读懂世界。中华文明和伊斯兰文明啊，都是世界上古老而富有底蕴的文明，在数千年间的两大文明也通过丝绸之路有着非常良好的商贸往来和密切合作。那这些年来啊，伊斯兰国家也普遍的在关注中国的发展，今天我们节目就通过他们的视角来观察中国。演播室的嘉宾，一位是复旦大学中国研究院的院长张维维教授，欢迎。还有复旦大学中国研究院的特邀研究员，同时呢也是上海社科院宗教学研究室主任邱文平，欢迎邱主任。好，我们先把演讲的时间交给两位嘉宾，稍后我们开启现场对话，有请张教授。今年八月啊，美国从阿富汗狼狈撤军，使整个国际社会都开始聚焦阿富汗今后会选择什么道路。某种意义上呢，这也是整个伊斯兰国家或者伊斯兰世界面临的挑战。从历史上看呢，伊斯兰世界对于现代化的态度往往呈现两个极端，一个是伊斯兰原教旨主义，阿富汗塔利班政权20多年前执政就是一个例子，他们追求建立真正的伊斯兰政权，纯而又纯的伊斯兰。他们1996年攻占喀布尔之后呢，在阿富汗照搬公元7世纪阿拉伯帝国的治理方式和生活方式，男人要留胡须，妇女必须穿戴布卡罩袍，要在直系的成年男性亲属陪伴下才能出门，女孩不能上学等等。如果说这是我叫复古派，那么另一个极端就是西化派。阿富汗自己也提供了这样一个例子，就上世纪60、70年代的时候，阿富汗的查希尔国王统治时期，他制定了宪法，允许妇女接受教育，允许私人办新式学校等等。但他的这个做法招致了很多人的反对，然后呢，阿富汗内部各种军事抗争此起彼伏，后来发生了政变，他被废除。那么西化派认为呢，伊斯兰文化导致伊斯兰世界落后于世界现代文明，他们要用西方的一切来改造阿拉伯文化。这方面做的最彻底的应该是土耳其。那么土耳其开国领袖凯末尔把国家定性为政教分离的世俗国家，把土耳其文字啊也从阿拉伯文字的字母改为拉丁字母，然后取消了一夫多妻制，让男子剃掉胡须，让妇女摘下头巾。但后来土耳其出现过多次的反复，现在这个埃尔多安总统虽然他是西装革履，但在西方许多人的眼中他还是一个复古派。另外一个西化派的代表就是上世纪60、70年代的这个伊朗巴列维国王，他高度亲美，他领导的这个国家和社会生活啊全面西化，经济发展的速度不低，但贫富差距巨大，贪腐非常严重，结果遭遇到这个底层社会的反抗和宗教势力的强烈的反弹，最终呢1979年1月巴列维国王被赶出伊朗，两周之后伊斯兰精神领袖霍梅尼以胜利者的姿态返回伊朗，受到200-300万人的这个热烈欢迎。那我们还是回到阿富汗，从表面上看呢，今天是复古派塔利班再一次掌权，但从塔利班上台后迄今为止表现来看，他显得比较的温和理性，所以有人说啊，这塔利班政府可能现在受到高人的指点。在8月17号攻陷喀布尔之后的首场记者发布会上呢，塔利班的发言人表示，我们和20年前相比有了巨大的变化。他说塔利班不想要和任何人为敌，他希望呢与其他国家保持和平的关系，同时呢妇女也可以工作也可以学习，将在伊斯兰教法的框架下来活跃地参与社会活动。他还承诺说塔利班不会寻求对前阿富汗政府的工作人员或军人实施报复。那么回望阿富汗过去数十年的历史啊，他经历了原教旨主义复古派的失败，
也经历了美国模式下西化派的失败，还经历过苏联模式的失败。用我们中国人的话说，就是他已经经历过了正反两方面甚至多方面的教训，理论上他应该悟出许多道理，甚至可能走上一条比较顺利的发展道路。但实际上我认为一个国家要能够真正找到自己的成功之路，谈何容易。比方说他能不能产生自己的有远见、有勇气、有智慧的领袖人物，他能否提出符合自己民情国情的发展战略，他能否产生正确的思想路线、组织路线。我从中国人的眼光来看阿富汗啊，有人把阿富汗塔利班这次摧枯拉朽式的胜利啊，比作人民解放军1949年占领南京，应该说这只是看到一些表面的类似的现象，而实际上有很大的不同。因为1949年的中国共产党已经是一个用毛泽东思想武装起来的高度成熟的政党，它给中国带来的不仅是一次改天换地的政治革命，而且是一次改变政权、族权、神权、父权的极为深刻的社会革命。阿富汗的国情啊非常复杂，特别族裔矛盾、宗教矛盾、长期混战积累起来的恩恩怨怨，还有美国西方势力的破坏和干涉，这种破坏和干涉不会停止的。那么即使有高人指点，即使现在的塔利班政权已经从过去的经历中悟出很多道理，但他能否带领全体人民找到自己走向成功的道路，现在还真是很难预测。也许可以这样说，前途也许是光明的，但道路肯定是非常曲折的。但有一点是肯定的，阿富汗乃至整个伊斯兰世界越来越多的有识之士把目光投向中国，他们关注中国的成功，关注中国的经验，关注中国模式的方方面面。所以呢，我可以和大家分享一下自己的一些经历。应该是2年前的12月，我在广州参加一个国际会议，那么会议主办方就跟我说，说阿富汗的前总统卡尔扎伊啊，想和我聊聊中国发展模式。后来我们就一起共进晚餐，那么他听说我来自上海，马上就说上海他最喜欢的中国城市，非常现代，有一种令人着迷的国际化氛围。那关于中国模式呢，他问了我两个问题，一个是中国模式啊能否容纳中国技术革命带来的巨大的活力。我说呢，中国模式最大特点之一是它要代表最先进的生产力，所以中国对技术革命的态度啊比西方模式要更加开放。那么中国模式特点是，如果认定一个新的技术代表未来、代表大趋势，我们一般都是顺势而为，然后在发展过程中来解决各种可能出现的问题。那么他说呢，他也注意到就中国新技术的应用比西方国家更快更广。另外一个问题他问的就是中国干部选拔制度的历史渊源，那我就给他介绍了中国古代的察举制度、科举制度，那么以及他们对今天中国干部制度的影响。我们还聊了一些其他问题。那卡尔扎伊对一些媒体啊，过去把他称为美国的傀儡啊，耿耿于怀，但他毕竟是美国占领阿富汗后的第一任和第二任总统。他说我不是美国的傀儡，他说现在这个加尼政权是美国的傀儡，他说与美国合作是因为塔利班政权当时的所作所为损害了阿富汗人民的利益。但后来呢，他与美国分歧越来越大，一个最大的分歧就是他认为美国以反恐的名义杀死了太多的阿富汗平民百姓。他说这是美国不能用简单的误伤这么一个说法就可以搪塞过去的。他说美国军人不懂得尊重生命，他多次呼吁美国从阿富汗撤军，他自己都惹怒了美国人。他还希望中国能积极参与推动阿富汗的和平进程。他估计可能当时中国政府有点担心绕过加尼政府与塔利班对话不一定合适，他说中国直接参与阿富汗和平进程符合阿富汗的利益，也符合中国的利益，但不符合美国的利益。他建议中国不要太在乎现在这个加尼政府说什么。那么推而广之，就整个伊斯兰世界今天都高度关注中国，关注中国的成功经验。我自己是在2016年1月应邀去埃及开罗书展，当时我的这本《中国震撼与文明性国家崛起》被翻成阿拉伯文。那么这本书的译者，埃及的汉学专家白欣，他阿拉伯名叫阿哈迈德·萨伊德，他跟我说这次书展正好是这个阿拉伯之春5周年的纪念。阿拉伯之春是2011年，那么大家都在反思阿拉伯世界这5年来所经历的跌宕起伏，
所以他特意啊，把我五年前和《历史终结论》作者福山的辩论编入我的这本书的翻译版本。当时和福山辩论，我首先预测了，就是阿拉伯之春不久会变成阿拉伯之冬。那么今天应该说，伊斯兰国家越来越多的人接受我这个判断。那天呢，我在开罗书展做了一个演讲，我讲一个国家成功的关键啊，在于是否能够找到一条符合自己民情国情的发展道路，而不是采用西方的政治制度。那么对一个非西方国家，特别像中国、像埃及这样的文明古国，我想成功的关键是要处理好三个问题，或者叫三个关系。中国在这方面总体上做得比较好，所以国家就迅速崛起。那么这三个关系是什么呢？就是一，现代化与本国文明传统的关系。这个我介绍就是中国自己的经历，在现代化与传统关系上，我们经历过一个曲折的历程。从1840年鸦片战争，我们中国国门被打开之后，当时确实中国被西方强大的物质力量、军事力量所震撼，导致很多中国人对自己的文化传统、自己的文明失去了自信，甚至产生中国需要全盘西化的这种呼声。但经过一个多世纪的探索，中国人已经看到自己的文明传统其实中国现代化事业的极为宝贵的资源，我们可以自信地坚持中国文明本位，同时汲取他人之长，与时俱进，实现中国式的现代化。这第一点。第二点，我谈就现代化与本国现有政治制度的关系。那么中国在1911年辛亥革命后呢，推翻了原来的政治制度，照搬了美国的政治制度，但很快就出现了水土不服，中国最终陷入了一盘散沙、军阀混战的这种局面。1949年新中国成立，开始了中国社会主义制度建设的一个新的时代。那么这个过程也不是一帆风顺，但我们持续不断探索，最终找到一条符合中国民情国情的现代化成功之路。第三点，就和西方国家的关系。因为西方是率先实现现代化的国家，所以他们习惯了以自己的标准来看待整个世界，甚至有种冲动要把自己的模式强加于人。但中国人对世界的研究表明，照搬西方模式的这种非西方国家大都以失望告终，或者失败告终，甚至绝望告终。我就谈到1988年5月的时候，一位发展中国家的领导人来北京，他见到邓小平，他希望邓小平谈一谈中国改革开放的主要经验。当时邓小平这样说，他说：解放思想，独立思考，从自己的实际出发来制定政策。邓小平还补充了一句：不但经济问题如此，政治问题也应该这样。那么这位总统接着有询问邓小平应该如何与西方打交道，邓小平回答说四个字：趋利避害。那么中国在自己现代化的进程中啊，从西方借鉴了很多有益的经验，推动了自己的进步。但中国在借鉴西方经验的时候呢，是以我为主，绝不盲从。借鉴是有选择的借鉴，绝不照搬。对西方经验中存在的许多问题，我们要加以克服和超越。实际上，这个把我论述中国模式作品最早翻成阿拉伯文的是阿联酋的战略研究中心，叫 ECSSR。这是阿拉伯世界影响力最大的智库之一，他们早在1996年就把我当时用英文发表的一本关于中国模式的小册子翻成阿拉伯文，可见这个阿拉伯世界关注中国模式由来已久。那么我自己走过不少阿拉伯国家，包括多数的海湾国家。那么历史上呢，美国在海湾国家的影响是比较大的，但这些年情况开始出现了变化。用阿联酋政治学者阿卜杜勒·哈利克阿卜杜拉的话来讲呢，是这样的：海湾国家对美国的信任越来越少，对中国的信任开始增多，不仅在经济上，而且在政治上、军事上和战略上，而美国对此已经无能为力。背后是中国影响力的迅速扩大，中国已经成为海湾地区石油的最大的买家。那么海湾国家新一代的领导人也开始掌舵，他们的现代化意识比较强，大都支持中国一带一路的倡议，寻求华为等中国公司提供的技术产品来建设 5G 电信网络、智慧城市等等。中国的无人机啊、医疗保健项目啊、可再生能源项目等等，在这些国家广受欢迎。另外呢，这些国家有个特点，他们对伊朗都比较戒备，由于宗教的原因，他们认为啊，中国对伊朗具有影响力。虽然多数海湾国家希望在美国与中国之间保持平衡，
但他们确实越来越关注中国的一切，从产品、技术、文化交流，到现代化路径，到治国理政的经验，到中国模式等等。我想这其实也是整个伊斯兰世界今年非常关注中国的一个缩影。好，我今天就和大家说这些。下边我们请我们中国研究院特邀研究员、上海社科院宗教学研究室主任邱文平老师给大家演讲。张老师系统分析阿富汗和伊斯兰世界的演讲十分精彩，那我就发挥一下历史的专长，通过历史的角度来剖析一下伊斯兰世界的复杂背景和中医之间的互动。当然这个是比较高难度的挑战，因为伊斯兰世界并不是铁板一块的。我们之所以可以称呼伊斯兰世界，是因为伊斯兰教是这些国家人民主要的信仰，他们自己也认同这种称呼，以显示其团结和统一。但是伊斯兰世界由于种族、地理和历史的缘故，又分成几大集团，相互之间的关系错综复杂的，有些还具有不共戴天之称。我们前已经提到过，从伊斯兰教诞生以来，阿拉伯帝国兴起之后，伊斯兰世界一直处于和基督教世界从无休止的帝国争霸的历程之中，所以这种斗争一直延续到了今天。但是说一神教体系下它共有的一个思维体系是什么呢？是零和原则的帝国争霸，是伊斯兰世界和基督教世界它共有的一种历史观。当处于弱势的伊斯兰世界基本上处于严重的安全忧患之中，这是非常重要一点，就是说伊斯兰世界没有哪个国家有安全感，因为在他们的世界观中，国际体系就是一个弱肉强食的丛林社会，而且是基督教国家处于掠食者顶端的一个丛林社会，这是非常重要的。下面我们就看出每个国家它对于安全感是怎么样追寻的。说沙特其实就像一个抱着金砖走在大街上的孩子，没有超级大国的保护，随时都会有亡国的危机，这一点和以色列是非常像的。沙特是在建国之初到现在为止，它就是在美国保护下成立的一个国家。那么伊朗当然是一个比较特殊的国家了，它的政治观念是什么呢？不要东方，不要西方，只有伊斯兰，就说我们不要西方的民主制，也不要社会主义，我们只要我们自己的伊斯兰国家，所以它就建立着政教合一的神权国家。但是它的神权国家和别的国家是不一样，它非常特殊在于它政教合一，它是个宗教民主政权。所以在美国霸权和严厉制裁之下，伊朗的安全感是更加不足的，所以它不得不转向了东方，和中国达成了25年的协议，它积极响应一带一路倡议，是一带一路沿线的重要国家。土耳其它对于安全的关注选了另类的选择，这是我们重点要提一下的，因为在新疆的方面泛突厥主义对中国有很大的影响。所以刚才张老师已经提到了埃尔多安鼓动的宗教回潮，这个泛突厥主义其实奥斯曼帝国在面临绝境和灭亡的时候开发的一种政治理论，他意图抛离靠不住的阿拉伯国家，将突厥语国家团结在土耳其身边，形成一个大突厥帝国，其梦想囊括阿塞拜疆到新疆的广大领域。这种帝国末日的狂想当年都没有任何实现的可能性，今天居然有再次重现，我觉得是个非常大的一个讽刺。所以现在土耳其就像中了魔咒一样，说近年来支持阿塞拜疆发动战争，打造突厥语国家联盟，意图构建一个新版的突厥帝国，对中亚各国的稳定造成了很大的困扰，同时对华敌意浓重，向中国新疆输出泛突厥主义思潮，伪造历史，为民族分裂势力制造理论根据，容留东突分子，鼓动民众非法偷渡，在国际上制造和传播了新疆的谣言，对我们中国造成了非常大的负面的影响。所以埃尔多安这种大突厥梦想是将土耳其从西化派转向复古派的巨大改变，这种梦想以及国家实力是严重不成比例的，造成的后果其实就是很清楚，四面树敌，看似长袖善舞，实际上同时得罪了俄罗斯、美国和中国。巴基斯坦的话，从建国以来其实它是个亲美的国家，对于这个我们刚刚讲的丛林社会来说，只有最强的国家才能保证巴基斯坦免受印度的侵略。那么在印巴战争中，巴基斯坦后来发现美国和西方国家根本的关键时刻靠不住啊，所以在和中国的往来中，巴基斯坦认识到中国是很值得信任的一个国家，他逐步完成了从反华到亲华的历程。巴基斯坦的话，驻华大使非常欣赏巴铁的称呼，说中巴友谊比山高比海深，巴基斯坦从官方到民间对华态度非常友好，是一带一路倡议的核心国家。而阿富汗其实是一带一路倡议落地的最后拼图，
纵观中亚的地理和国际关系，我们就可以很清楚地看到，阿富汗是连接西亚、中亚、南亚和中国的交通要道。在阿富汗稳定之后，整个地区的关键节点就被打通了，中亚五国、伊朗和巴基斯坦通过阿富汗完全连接了一起，一带一路才能够真正的落地生根，造福整个地区的人民。而阿富汗塔利班已经接连不断地向中国政府发出信息，希望中国能够帮助阿富汗的经济和民生建设，在阿富汗保证不输出恐怖主义和宗教极端主义的前提下，我个人认为中国和阿富汗的合作是大有可为的。下面我们就谈一下中国对伊斯兰世界的影响。第一点的话，其实反美是伊斯兰世界的民心所向。以前我们都提到过，说尽管伊斯兰世界同样存在大量的欧美制度的信仰者和代理人，但是曾经灿烂辉煌的伊斯兰文明有其自身的特殊魅力和骄傲，广大穆斯林民众对西方文明和制度的丑恶和虚伪有着最深刻的认知。这不是脸书、推特上那些亲美言论可以洗地的，因为美西方对伊斯兰世界犯下的累累血债都是由人民来买单的，默写的谎言是终究是掩盖不了血洗的事实。所以欧美这种十字军东征版的翻版其实遭到了伊斯兰世界的普遍痛恨和反感。第二点就是伊斯兰国家对中国的认知，其实他们说起来就是说，中国你就是个超级大国。所以对于习惯以弱肉强食的伊斯兰世界来说，他们其实很希望中国可以抵消和对冲美国霸权的影响，借机维护自己的安全和利益。第三个的话，对于十几亿穆斯林来说，最核心的一个羞辱是美西方扶持的以色列。这样一个小国嘲弄和侮辱了整个伊斯兰世界其实近八十年，这是所有伊斯兰国家的奇耻大辱。而五次中东战争之后，阿拉伯世界实际上只能无奈地抛弃了巴勒斯坦地区。这种安全和荣誉的双重羞辱，让很多阿拉伯国家希望中国能够对抗西方的霸权行为。随着实力的衰退，美国在中东地区开始收缩力量，进行战略东移。对强权非常敏感的伊斯兰国家立刻就意识到这一点，说中东媒体近年来对于中国的讨论其实非常火爆，但大多数还是将中国视为另一个帝国，是填补权力真空的一个新玩家。伊斯兰世界曾经基本上都沦为西方国家的殖民地和半殖民地，和过去的中国一样，深受西方强权政治和意识形态舆论霸权的影响，对国家关系和文明关系存在深刻的等级观念，平等只存在于相同的种族、语言和宗教信仰体系之中，对于不同的文明和制度怀有比较对立的态度。所以对中国基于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并结合中国传统文化提出了人类命运共同体的概念，他们其实相当难以理解。总书记在纪念辛亥革命110年讲话，他们提到了中国人没有对外侵略的基因，这一点是需要我们在实践中来证明中国这种大同思想。当然也同时也需要在对外宣传和理论建构上达成与世界共振的频率，这更是需要有不断的实践来证明。以西方帝国主义殖民统治的伊斯兰世界知识阶层长时段的侵蚀、同化和吸纳，伊斯兰国家知识界其实普遍对中国的制度文明抱有一种怀疑的观点，这是我们要注意的一点。而这种意识形态污名化是渗透进伊斯兰国家方方面面的，比如说伊斯兰国家的历史教科书对中国的技术基本上依从西方史学界的观点，不假思索地将专制、独裁、宗教灭绝这些污名化的东西和中国联系在一起，它写入教科书的，这导致了伊斯兰世界知识界有很强的反华倾向。所以西方制造的各类新疆谣言在伊斯兰世界其实畅通无阻是由此有关联的。这种西方化与霸权在发展中国家刻意制造的隔阂和仇恨是需要我们长期和艰苦努力才能加以净化。然而历史的真相不是谣言和谎言能够遮蔽的，中国和伊斯兰世界的友谊源远流长，而当代中伊关系的良好状态是源自于中国老一辈革命家真正践行了外交五原则，真正做到了国家无论大小一律平等相待。所以中国这种言出必行的外交原则在广大发展中国家包括伊斯兰世界都获得了好评，就是因为这个原因，中国才得以被广大亚非拉兄弟抬进了联合国。所以最后我们要提到，就是人类命运共同体它不是一句虚话，它是中国文明特色和制度特色凝聚的结晶，它必将在人类历史上留下浓重的一笔。好，谢谢大家。刚才两位嘉宾的演讲让大家对整个伊斯兰世界可以说加深了了解，我们知道了他们的共性，也知道了各自有很多的个性和差异化非常明显的地方。这些年来，伊斯兰世界不少国家都在关注中国，
关注中国的发展，因为对他们来说，发展恐怕也是共同要面对的一个命题。应该说都在探索怎么走向现代化，就是他们经历过复古派，经历过西化派，结果效果都不好，甚至很糟糕。那么现在中国走出一条自己的路，确实他们真的是发自内心的感兴趣。背后呢还有一种就是文化上的亲近感，就是毕竟这《可兰经》里这个有一句话，最经典翻译意思就是寻求知识可以远到中国都没有关系，要把知识找到。所以这个阿拉伯世界、伊斯兰世界和中国这个文化交流是源远流长。那么另外呢，就是坦率讲，就是面临这个西方的压迫也好，威胁也好，阿拉伯世界他们有非常强的屈辱感，所以看到中国能够顶住美国的压力，他们特别高兴，这就是真实情况，所以对中国的很多方面都非常感兴趣。另外就是这过去这个十几年中国高新技术产业的飞速发展，包括华为的存在到处都有，他们的新一代年轻人，包括新的领导人，他们觉得这个产品只有中国能够提供，就愿意提供，而且价钱合理，这些都带来对中国的巨大的好奇。那么您刚刚也说了，伊斯兰国家它的个性化差异其实挺明显的，那对于这些不同的国家来说，它面对发展，或者说它眼睛向东方看，它比较快能看到的或者能用起来的有哪些？这个其实我认为是没那么快的，因为我一直搞一神教研究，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就发现一个巨大的问题，就是伊斯兰世界和现代的复古派、西化派和中国它本质的区别在哪儿？就是伊斯兰世界现在整个的就是以政教合一或者宗教信仰为主的世界，它的整个世界、整个国家体系和人民的核心是真主安拉了，就是它以神为中心进行生活的。那么西方世界的话是什么呢？马克思当时评价过，西方的上帝它就是金钱，而中国这个是完全不一样，我们的核心是围绕人民的概念，是以人为本的，这是我们自古以来的民本思想和今天的社会主义和我们特有的马克思主义和毛泽东思想所确定的。所以说你可以想到，这三个世界实际上是一个是以神为主的，一个是以金钱为主的，一个是以人为主的。所以说西化派和这个神化派的话，其实在伊斯兰世界都蛮头疼的，你转向西化派以金钱为核心，这个现代性的后果很严重，大家都看到了。那么其实它在两个之间就是在不断的反复，在我看来的话，那么你是否能够将世界从神回归到人才是最重要的，就要找到这个伊斯兰特色的现代化道路不太容易。实际上那个德国很有名的那个社会家马克思韦伯，他讲过一个观点有一定道理，他说这个一个现代化国家呢，它特点是要世俗化，因为你是一个相信神的国家呢，它有很大的问题，就是人的努力是没有用的，就是神决定一切的。世俗就是我人通过自己努力可以改变自己的命运，改变国家的命运，改变家庭的命运。中国文化它一直是相信人的努力，所以现代化相对容易一点。但是伊斯兰国家它的神还是第一位的，在这种情况下的时候呢，它实现现代化遇到这个阻力，所以他们要探索。某种意义上，如果我们参照一些其他国家经验，是不是要经历一个宗教改革？但这个好像在伊斯兰宗教当传统当中还没有形成一个气候。它这个实际上传统宗教有很多是非常反现代化的，所以这是个问题。刚才张老师也说，在那么多伊斯兰国家里面，可能对西方啊，它有一些比较强烈的情绪在里面。西方对他们的一些观点呢、理念呢、这个社会生活啊，它有产生影响吗？就西方文化对阿拉伯世界影响非常之大，特别是他们的精英阶层。海湾国家几乎精英阶层都在西方受的教育，所以他们对西方的非常了解。但这并不是他们就完全是西化派。他们很多骨子里还是非常伊斯兰的，而且对美国批评的非常尖锐，但总体上就是西化派的影响在很多国家还是非常大的，但这两派斗争力非常尖锐，那这是一个问题，就国家就分裂了。这个就是您刚才说的，他还得处理好自己和西方之间的关系。那我想我们今天现场的朋友对伊斯兰国家都很有兴趣，我们来听听他们的提问。来，欢迎这位朋友。
主持人好，两位老师好，我叫窦子涵，是一名在澳大利亚的留学生。我的问题是，在未来伊斯兰国家是会逐步的向世俗化迈进，还是说会长期处于一个原教旨主义的状态，以及如今的原教旨主义是否会对伊斯兰国家和中国在未来的合作和关系产生影响？谢谢。嗯，请坐。我觉得这个任何宗教变成原教旨主义，都是会产生麻烦的，对他自己也不好，对其他国家，对中国也不好。包括把民主作为一种信仰，然后变成原教旨主义，也要出大问题的。哎，那么伊斯兰教也是一样的。否则的话，我觉得不是太大，因为我在国外的时候，会有不少朋友是穆斯林，他们给我讲，你比方我们到清真寺，在过去古代的时候，卫生条件很差，到不到清真寺一定要洗手洗脚，非常干净。是当时最好的卫生条件，所以去除很多疾病。他们讲了很多这样的非常通俗的道理。另外，我觉得我们可以适当跳出这个世俗还是原教旨主义的框架，可以从这个中国成功的经验中，给阿拉伯国家一些启发。哎，其实我们很多人不了解中国的宗教政策。嗯，中国宗教政策就是宗教中国化。嗯，就是说摒除掉这些不符合现代化发展和不符合本文明的东西，就像天使和魔鬼一样，它其实各有一半的。像政治上的极端主义对其他的歧视屠杀，这其实是非常恶的一种东西，但它很多原始教义上是有的。所以我们今天的现代化就将这些去除掉，也要将它最美的一面留下来，和我们中国文化相结合，它就变成一种很美的宗教。嗯，就我觉得中国宗教传统中有一点是非常了不起，我在欧洲在美国我都讲，就是你们欧洲历史严格讲就是个宗教战争史，一千多年打来打去。哎，那中国呢，这个儒释道可以共存，互相包容兼容，甚至互相借鉴。实际上甚至是这个回教伊斯兰教进入中国之后，从明末清初开始，一大批的学者就研究叫回儒，回教和儒家结合在一起，有相当的成就。所以甚至可以说是儒释道回，它最大特点就是宗教变成一种文化一样的一种生活方式，一种信仰，但是不干预政治。我觉得这个是很宝贵的，这一定要坚持的宗教中国化的方向。嗯，这是中国数千年没有宗教战争，值得全世界借鉴拍出来的。哎，您刚说的啊，值得全世界借鉴，像那个伊斯兰的这些国家，它能不能做到比如说放弃原教旨主义？完全有可能。首先我觉得你首先解构掉伊斯兰世界的概念，他们用伊斯兰教这个大概念把所有国家框在一块，其实每个国家民情人情语言通通都不一样，你框在里面他就会强求一个统一。当你不强求统一，说我这个国家我按照我自己做，他们就会这种干涉的行为。你只要有自己国家有自己的主流的这种信仰，那他就是一个成功的国家，就是根据本国国情来走一条发展的路。所以我经常讲的观点，这个我们的新疆这边的实践非常之重要，就在一个伊斯兰教影响比较大的地区内实现一流的现代化。这个对于其他的这个伊斯兰教影响比较大的区域和国家都会产生巨大的影响，我们做到了。新疆就在这个方向走，我觉得非常好，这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对，好，来，我们再来看一下这边还有朋友提问，来，欢迎。三位老师好，我叫王涵，是一名电子商务的从业者。我今天的问题是，我们和阿拉伯国家有非常多的经贸往来，那自然的我们和它的文化宗教的交流也愈发的频繁和深入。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国应该如何预防一些国外的极端宗教势力借机进行渗透和侵蚀？那在出现哪一些情况的时候，应该尤为的引起我们的警惕和重视？嗯，您做电子商务啊，平时会不会跟中东地区的这个商户会有往来？之前是有过往来的，因为就是中东阿拉伯地区的电子商务平台也是发展的比较好的。好，请坐。对，实际上阿拉伯人是很好的商人，是很有名的，但他们也是中国人，是天生就是长于经商的，所以在做生意方面大家可以合作得很好。那么我觉得防止其他宗教极端主义的渗透，这工作太重要了。你知道前段时间我看到这个报道，我们自己内部的两面人，新疆的教育厅厅长十几年了，教材出版的管理者用的维文的教材，哎，是里边是鼓吹疆独的，
搞极端主义的，甚至宣扬突厥主义的等等等等，也是要非常警惕。因为最简单道理啊，就是我们知道的维吾尔族的姑娘过去都是能歌善舞，穿得漂漂亮亮的，但怎么突然就是开始穿黑袍子了？但你现在经过教育，经过思想解放又回来了，他们自己都说的，这就是思想解放啊，现在才是正常的生活。那么我觉得有这样的教育深入人心之后，那随着现在这个去极端化打击三股势力，所以我对新疆我是很有信心的。那我想我们其他地方也可以比新疆做得更好。是之前的话我们其实有很多误解，我们的政策其实也一直在变动在学习。就之前的话很多宗教极端分子进来，他打这种西化说要卖蒙曼之类的，刚开始我们觉得可能这就是你宗教信仰吧，后来发现不对了，这个他下面蛊惑的就是极端宗教的恐怖主义。所以在这种学习过程中，我们发现这个东西在西方你可以这么做，在中国你必须依从中国的法律。所以2017年新疆出台了反极端化条例，就把这些充满了极端的恐怖主义的东西都列为极端主义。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刚刚讲的宗教中华的理论，所以我觉得你可以放心，因为我们在宗教战线中做了非常非常巨大的努力，就无数的基层工作人员和我们的宣传思想人员，中国在这边是非常重视的。嗯，对，我们也专门深度的观察过新疆啊，它确实是一个很好的范例，可以让大家看懂很多问题中国的一种处理的方式。好，我们再来看这边还有一位朋友要提问，来欢迎。啊，三位老师好，我叫卞建新，我是从事文化传播工作的。啊，欢迎。我想说我国呢历来是只走经贸合作，不寻求在军事啊和政治上的同盟。伊斯兰国家大部分处于中东地区和阿拉伯半岛，跟我们同属一个亚洲。近年来呢，双方之间在各方面的合作日益紧密，这是不是代表着新的亚洲共同发展的一个新开端？谢谢。嗯，请坐。我们现在就是跟阿拉伯谁的合作，如果涉及亚洲区域的话，主要还是上合组织，还有就一带一路。那么上合组织的成员国中包括中亚的五国，或多或少也可以算是伊斯兰影响比较大的国家，合作还是不错的。我现在看到上合组织成员国的这个贸易有一年已经是2400-2500亿美元，就是相当大的了。哎，过去上合组织主要针对三股势力，现在经济合作也是重要的一个板块了，那么其中不少属于亚洲国家的，那一带一路它面就更广了。但我们现在这个 RCEP 还是限于主要是东亚，加上澳大利亚，会不会以后再扩展到比方说是西亚，这个恐怕还有待时日，但没有关系，只要你事情做起来。我们一带一路陆地的加海上的基本上把这个亚洲国家都连在一起，所以只要这些贸易能够做起来，大家都重视发展，我觉得这个对亚洲整个的崛起都是很有帮助。嗯，不同观点可以互相讨论辩论，就我们一点都不害怕竞争，中国人你要自信。这就是中国，听张维维说。这就是中国，听张维维说。你看我们今天的话题从开篇就是说啊，就是中华文明跟伊斯兰文明都是世界上古老而富有底蕴的文明，千百年来我们有着非常好的这个经贸往来，有彼此的了解。其实到了现代社会，这两个文明之间的了解我觉得非常值得继续下去，而且非常值得把这个经贸合作彼此的互动学习更加深入的发展。当然这个也是我们今天做这样的一个话题的主旨所在。不同观点可以互相讨论辩论，就我们一点都不害怕竞争，中国人你要自信。这就是中国，听张维维说。这就是中国，听张维维说。好，非常感谢两位，谢谢现场的观众朋友，谢谢大家，再见。了解更多节目文章及音频，请关注这就是中国今日头条抖音官方账号以及节目微信公众号，让我们一起定位中国，读懂中国。这就是中国，听张维维说。